下一个人呢，就是 Johnny。Johnny 的话，我对他的印象就是很高，185cm。但是我其实，在团里面呢、啊，就是 Johnny， 其实我觉得他跟黑灿住一点住一起是很可爱。就我记得我看他们一个 vlog， 就是大半夜，也是最近的 vlog， 是他们不是每次会做那种就是几点然后几点然后就会让你就是自己拍哦。然后我看到 Johnny 跟黑灿，然后那个 vlog 好像是黑灿的，对。就打游戏嘛，很可怜的，我觉得那个黑灿的那个电脑桌很大个，然后Johnny的电脑桌就在那个电脑桌的下面，然后摆个小小的桌子，放个平板电脑，就这样而已。不流畅。然后很好笑什么？黑灿半夜的时候点外卖，好像是 vlog 是两点到四点，好像三点那样点外卖，然后真的点过来。不要不要不要。Tteokbokki， 当然 Johnny 这个人他的性格，我觉得他的性格他不会尴尬的，因为我也看过他跟 Jamin， 就是 NCT Dream 的 Jamin 做过那个就是不尴尬挑战，对，然后我感觉出 Jamin 很尴尬。没想到是这样子，我忘了我不是我勒勒看的。对，但我感觉 Johnny 好像不尴尬呢，他就是来哦，错了没有关系啊，然后就是拍就对了。哦，然后我觉得他这个人，OK， 所以我们讲到了，讲到 Yuta 嘛，对，那现在就到 Yuta 了。Yuta 其实就是我看一二期以来就是一直都很喜欢的一个 idol 啦 ，OK， 就是我一直很喜欢他啦 ，OK。然后其实我喜欢他歌声啊 ，OK， 他的歌声讲讲，你有听过他的 cover 吗？就是那首 White TVXQ 的 cover。然后我觉得就是很温暖的声音啊，然后我觉得也很舒服听啊，然后我就是觉得哇哦。然后我觉得其实为什么就是没有让他唱很多 part 啦、啊，就是因为可能讲多用跟 Tae 他们一直以来都是主就是大主唱嘛，就是 main singer， 对，然后。所以我觉得是蛮可惜的，因为我就是听了很多首他们一二期的歌啦，就觉得Yuta pop 其实少很多。然后之前好像是专访的时候有讲过，就是问 Yuta 你最喜欢哪一首歌，他还在讲 from home， 他的 pop 稍微多了一些，但我觉得他也是很好看，就是讲他长得根本就是日本电影的男主角啊。然后我觉得他也是一个看起来比较健康，他像那种足球少年那种感觉。我觉得他也是个美少年，因为我觉得一直以来对他印象就是头发比较长的，然后他眼睛很亮，可能他真的是个很健康人哦。然后我觉得他就是体育运动方面呢、啊、也特别的强。那 Yuta 的粉丝啊，其实我觉得他们比较多是来自于日本，然后中国里面他也算是比较吃香的。Okay， 下一个，这个是谁耶？杰勋。杰勋的话，其实我对他的印象不是特别的，就是不是特别深的。当然，我觉得他还是很好看。NCT 哦，其实里面是出了很多好看的，对。然后我第一次看到他，就觉得韩国好看帅哥样子，对。然后他的体型也是比较高一些。然后我对他什么时候开始我会关注到他呢？就是他们之前就是有让他们全部人做 cover 嘛。那我听了一首他的 cover， 对啊，就是那首 I Like Me Better。对，那首歌其实是很红的一首英文歌。对，然后他就是听了很多人嘛，我刚才讲我听过 Yuta 的 cover 哦，我听过多用的 cover， 然后我现在看了一些就是其他人的，然后我就觉得真的相差很远，他的 cover 的那个点击率啊特别高啊，然后也特别的就壮观，留言区真的满满，就觉得哇哦，他真的是人气上圈。因为 NCT 这么多人，难免会有分下圈、中圈、上圈，那这个我不好分圈哦，都我是不喜欢就是用圈来分的。但真的这个我必须讲，他真的是顶级上圈，4000多万的点击率一个 cover， 像之前多用跟黑灿也翻唱过那首《请他落标杀》。那首也是一个很有名的马来歌，也就是差不多1000多万嘛，是吧？当然你问我他是不是我的，我吃不吃他 ？Oh my god, what is that？ 哦，不是，就是他是不是我的菜嘞？其实不是，对 ，NCT 一二七哦，真的就是我真的
吃油大比较多的。看什么看？就是粉丝跟偶像啊，要不然还可以吃什么？啊 ！OK， 那本节目最后来宾是谁呢？荣物啦。其实荣物哦。我对他的第一印象啊，其实就是很漂亮的男孩子。我讲过有可爱的、帅的、有壮的、有高的，但是哦，他真的是我看到里面哎，很漂亮的男孩子。他这个人哦，我其实印象对他蛮深的，因为我姐姐在看综艺的时候，我就坐在旁边啊，我觉得他是一个比较叫嘛，他比较疯的人。然后我觉得他性格也是那种比较开朗、比较开放的，然后我就觉得他眼睛特别漂亮，我很喜欢眼睛。然后跟是什么自己的那个所有的队友啦，关系都不错，很明显。因为什么呢？很多地方都有他，很多地方都有他，只要你们注意看。当然他也是很瘦的一个人，他长很高呢。因为我之前上网查想，他是180cm 嘛呢，但是哦，他的 kg 我看一下，他 kg 只有58kg 耶。一个这样高的人只有58kg。然后我们之前很爱看一个韩剧，我忘记什么韩剧了。然后里面有个女生叫多雅，也是很漂亮的美女，她也是个短头发。然后我们看第一次看到九五的时候，就讲哇，多雅上镜了哎。你们最喜欢的是谁？喜欢谁的话，就留言在下面给我知道啊。然后还可以偷偷告诉我啊，里面有哪一个 CP 可以磕，叫我也去看一下。OK， 所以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啦。喜欢这个视频，记得帮我点赞、订阅、分享，还要记得打开你们小铃铛哦。还有个我很久没有讲的，就是每个星期一都会上传新的影片，大家记得来看哦。OK， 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拜拜。